冰箱不制冷了，到底是高压漏了还是低压漏的呢？这时我们可以把这个干燥过滤器给它割下来，割下来之后，咱们再找一个管刀，把这个干燥过滤器从这端给它割开，看一看里面这个干燥剂，立马就可以知道到底是高压漏了还是低压漏了。你看，我们把这个干燥过滤器给它割开，看一下。首先，你这样来回的转。好，这样差不多了，咱们把下边垫上一些，一边转一边紧这个。好，这行可以了，咱们把它倒出来，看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干燥过滤器啊，呈油状，而且有一股臭味儿，正常的是干松的，是不是？你像这种情况，它这个绝对就是这个低压漏了，已经吸进水分期了。所以我们用这个方法判断到底是高压漏了还是低压漏，也是挺方便的。